从留声机年代到第一代歌坛偶像被成功塑造，台湾流行音乐一直和这块土地的政治、文化、生活紧紧结合。当声音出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好像又回到20多岁、30岁那种很年轻的时候。当电视进入家庭，传播科技的转型如何改变大众娱乐的生活形态？11月16日晚间10点，听时代在唱歌公式完整呈现。